时间推移嘛，大致推算出这个送货员的电话时间，我时间往前面推了大概20分钟左右，那么从小区的线索监控链就找到了这个人。小区外卖零食放置点在监控范围之内，可以看到，当天晚上7点半左右，一名黑衣男子靠近外卖架，在旁边来回走了一会儿，然后看了看货架上的商品。这时候过来一名外卖员，男子站到一边玩起了手机。等外卖员走了之后，男子拿起一大袋东西离开了。经查，这个人实际上他本身就是住在那个案发地点的这个小区的。不到2个小时，民警在小区里找到了嫌疑人。男子姓周，37岁，河南人，4月初刚到萧山，没有工作。在周某的出租房里，民警找到了几十斤物资，一些糕饼还有密封包装的东西都是放在自己家里的床下的，像什么肉类、蔬菜、鸡蛋还有很多牛奶，都是放在自己的冰箱里的。经审讯，周某交代，4月份从广东来到杭州，准备找份工作，当时身上只有1000多块钱，租了房子以后也没剩多少了，工作找了几天也没着落，就想到了偷菜。前一天，周某也偷过一大袋物资，当时受害人没有报警，第二天他又下手了。据嫌疑人所述那么说起来是因为这个怕疫情原因自己的生活没有保障，那么实际我个人认为呢，就其实上是一种这种不劳而获，就是贪图便宜小便宜的这么一种盗窃行为。2次盗窃案值400多块钱。审讯的时候，周某说，如果冰箱容积大点，还会再去实施盗窃。目前，周某被警方依法处以行政拘留7天的处罚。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